感谢各位朋友的热烈支持。今天我们将揭晓6大报喜鸟的前3名，看看大自然如何在小小的生命中预埋了各种各样的好消息。第3名，喜鹊。它们是高智商的区域安全专家。生物学研究证明，喜鹊具备极强的领域意识，因为营巢成本极高，它们只会选在食物链稳定、能量循环繁荣的环境建立永久巢穴。喜鹊出现就是优质生境的指标，代表你那区处于一个能量充沛且远离极端灾祸的避风港。第2名，海鸥。它是迷航者眼中的重要讯号。海鸥虽有沿线能分泌高浓度的盐溶液，让它能直接饮用海水，但它们依然高度依赖陆地休息，并补给淡水以维持代谢。根据数据显示，海鸥的活动范围通常在离岸200公里之内。迷失的水手在茫茫大海看见海鸥，物理逻辑预示着陆地就在约24小时航程内，一种终点就在不远处的喜讯。第1名，鸽子。为什么它能跨越1000年成为报喜首选？科学研究显示，鸽子拥有精密的内置导航，它能感应地磁微弱变化，而且有强大的归巢本能。即便坐标毁于硝烟废墟，鸽子依然会精准地回到它幼年锁定的那个坐标。只要鸽子能停留，物理上证明了该地的底层生机，如氧气与水源尚未断绝。它的回去代表大地恢复了秩序与平衡。它报的喜是生命的韧性，也是生存的生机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人类公认白鸽代表和平，又怎样流传下来？我们下集分享，别忘了点击订阅。